弟兄姐妹平安。平安。今天本来我们要讲教会的核心事工之2，因为考虑到我们刚刚开始21天的祷告行动，我看到很多弟兄姐妹愿意去参与去学习，但还有一个弟兄姐妹其实呢是个旁观者，没有真正加入祷告的大军。所以今天从一个短短的经文和大家分享祷告的呼召。我来读以西结书22章第30节，一起来读，请。我在他们中间寻找一人，重修详园，在我面前为这国站在破口防堵，使我不灭绝这国，却找不着一个。以西结当写这段书的时候，那时候以色列的国已经不再存在。那中国说国破山河在，但是以色列当他们灭国的时候呢，他们却被掳掠到遥远的巴比伦，在那里他们是哭泣眼泪，不得回去。但神说你要重修墙垣，你要站在国的破口来防堵。国在何方？所以圣经学者发现，这段圣经其实不是在讲一个实体的城墙，乃是讲到在国家破亡的时候，却没有一个人站在破口当中，为这个民族、为这个国家来祷告。你这很奇怪，难道没有人祷告吗？我上星期去我女儿那边，我的小孙孙吃饭之前就要祷告 ，Dear God。Thank you, give me food. 阿门，一天3回。我想当时以色列民他们有3次祷告的传统，早晨、中午、晚上。但是神却说，我却找不到一个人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里不是找一个为自己的柴米油盐酱醋茶来祷告的人。这些祷告不是不对。当他国家面临这种败亡的时候，是要呼召一批特别祷告的人，叫重修墙垣，堵住破口。我相信今天我们这个时代和以西结时代一样，百姓对神渐渐冷淡，不再有盼望。他们以前去圣殿里边，只是做做样子而已，所以他们的心却远离。那今天我要从3个方面和大家一起分享祷告呼召这个题目。今天神要寻找什么样的人呢？什么样的人可以堵破口，可以重修墙垣呢？第一就是为神的国、为神的义祷告的人。那在我们祷告手册里边，我就把一个基督徒应当关注的方方面面都放在里面。当一个人祷告脱离自己的需要，当看到神国度的时候，这个祷告就被神看重。所以今天我们要为美国来祷告。我们看到美国这些年来，美国马上就建国260年。我们看到过去属灵的根基一块一块被剥落。前年同性婚姻合法化，基督教受到很大的打压。所以今天是一个基督徒起来为神的国祷告的时候了，阿门。这是为什么在我们去年我们教会组团去华盛顿来祷告，为国家来祷告。可能你并不喜欢这位总统，但是今天神把他摆在高位，你必须为他来祷告，阿门。让他有智慧，让他行依靠眼中为正的事。第二，你要为地上的国，在为上执政掌权者来祷告。什么是地上的国呢？
那很多基督徒，一些属灵的基督徒说，那我只为天国来祷告。那我一个同学是孝顺的同学，他妈妈非常敬虔，他妈妈每天就是除了吃饭、祷告、读经之外，好像没有别的事情要做。有一次他弟弟，就是他的一个小儿子病了，他姐姐说妈妈弟弟病了，他说什么呢？哦，我只管天上的事，我不管地上的事。如果基督徒活到这个样子，我觉得也有点奇怪。所以今天你在世上，你要为地上的国度，为你的家庭、社区来祷告。阿门。这是神给我们的责任。你为事，你就需要来祷告。拿出康帝，你要来祷告。当你祷告的时候，你发现这些在上位的执政掌权者，他就开始改变。